啥玩意儿呢？头，这个换头，换俩头。这里螺丝都没了。这俩原机啥样都换啥样的？换成拧的。哎呀，特鲁！这个是上不了螺丝了，这扣不行了，这么上吧。好嘞。棘轮的是15，普通的是10块，125。OK。哎，好嘞，哎，谢谢啊。慢走啊。哎，又来个大家伙，扶好再插电。我操！听清了吗？要么碳刷有问题，要么电机有问题。哎呦我这锯末子全打坏了，走吧，吹吹。